如果再下点雨就更好了吧。对。为什么要看小老师？Sorry， 真的需要吗？老肖今儿没发功，感觉下雨这事儿归他管。如果那个时候如果真的要下雨，那真的是。早点跟我讲。首先呢，我现在公布第一轮投出的结果。更喜欢的是尚文杰老师的派对动物。That's dope, man. OK， 我觉得这都是值得让大家思考的东西。但我们刚才所有的说的话，没有一句是假话。对，所以明白。OK。关键咱们还没有加分，哥们儿，咱们没有 A 卡，咱们组。哦，意思就是刚才加上他们的，没有他们的投票，他们的投票只是说一个自己的。对。我觉得这个不重要吧，因为我们这些少年也没有人想着输和赢吧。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和艾斯还有佩泉，我们自己演得很爽。观众本来就是不可控的，观众就是有自己的喜好，我觉得这个没有办法去意不意外吧，就是意外就是常态。我对于这个结果呀，我想说就是真的看懵了。我上一场我尽全力去表演，台下的观众很喜欢我，下了台底下的评委给我一顿批。我这一场我们这个舞台这回做好了，老师也夸我们，都很喜欢我们这一组。结果观众投票，我们数是没有对方多的。我唱成这样导师喜欢观众不喜欢，我唱成这样观众喜欢导师不喜欢，我不知道我要得到谁的认可，我懵了。目前来说是完全相反的，完全是相反的。这个东西其实我很习惯，原因是在于理解层面不太一样。对于听众来讲，它是一个直观的东西，它很简单，就是这个东西有没有喜欢，好不好看，它也可以直接反映市场的东西。但音乐人在乎的东西会偏向于更多的音乐的细节、内容、铺陈，这个很正常的事情。好的，朋友们，我又回来了。这个闪光少年张延琪已经回去休息了，闪光 MC 还要留在台上继续为大家介绍接下来的比赛。那么接下来即将要登场的呢，是我们的中场时段的表演，来自尚文杰阵营的胡雨桐、小乐、李明德带来的再谈记忆。摁一下，弹一下，可弹一下就行。我可能在节目上看乐哥，可能觉得他比较不太好相处啊，可能觉得可能爱怼人啊，但我觉得乐哥私下里特别 nice。你有调音表吗？给他个调音表。我这还不准吗？就是你弹个两三遍你就得调一调，因为他可能就会不准。没错吧？没错，挺好的。他会非常好相处，而且会跟你说这歌要怎么弄，然后你觉得行不行？我都惊呆了。Sometimes a memory was warning my mind. Say it again. In all the person could set me free.这个感觉，哇，他这组好好听啊！我刚才真的好听，一定要造起来，把他们这个情绪给他对破掉。我来说，让我的嘴来开，就是要个破掉。我觉得站上台的那一刻起，你必须要拿出300%的自信。结果是什么样，我没办法左右。
坚定地相信着自己的队友，我一直抱着必胜的心去演出。是有底，是有颜值，还这个是标志动作，没标志动作。谢谢，谢谢大家，谢谢。他这一句谢谢能听得出来，他那个美声基础，开始的谢谢。小乐的他们这一队的演出一定是一个教科书级别演出，而且明德的表演很亮眼。尽管他可能没有太复杂的技巧，你可能就是一个刷吉他一个爬音，然后一个比较简单的节奏，但是你的状态都在里面，包括你在最后面那段时候，你有一个动作是你伸开双手，我觉得你在享受这个舞台。我就是很享受，我觉得我就是融入了这个歌，我觉得太爽了，对吧？而且咱俩这个动作其实没有排过，就是到那儿就我们就很有默契的就都。就享受那个如果再下点雨就更好了吧。对为什么要看小老师？Sorry， 真的需要吗？老肖今儿没发功，感觉下雨这事儿归他管。如果那个时候如果真的要下雨，那真的是早点跟我讲。明德在这个表演里面就不像一个新人的初舞台，就感觉你们在一起好长时间了，大家都非常有默契啊。然后雨桐呢，就是做自己的时候呢是非常独特和闪耀的自己啊，但融入在一个乐队里面的时候呢就能扮演最好的伙伴，我觉得这个也是能看到的大家这种团队的感受。所以你们在一起呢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新的潘尼西林。No， 新的乐队，不是潘尼西林。新的乐队那是阿莫西林吧。所以如果要选的话就是小乐他们的这个阿莫西林。这些那个比如说那个童声啊，这些想法都是他想出来，然后包括那个长得像老大哥，确实也是老大哥。虽然就比你大一岁、啊、虽然我俩大就只差一岁。大啊，别大一岁，我92年他93年了。真看不出来啊，这我太老了是吧。他看起来比我还长了呀。我都想知道大哥。别哥不敢哥不别老笑。纯是个人审美的话，我觉得就这个演出是我觉得今天晚上最好的演出，而且就是小乐来参加这节目呢，他我估计就是想那个破圈，想跟别人合作，而且小乐本来自己也喜欢那个跟演员玩，
然后那个，牛，然后所以说就比较顺这个演出。黄子聪聪和王泽南这边就是三个非常非常成熟的天天上音乐节的人了，所以这个组合还是很奇妙的。今天来的时候他们正在彩排，然后我还下车去打量一下。没有没有，这歌我就还跟着唱，一直在唱，然后我就去瞄过来的时候瞄了两眼，怎么还小孩，我说完了，我人数上又输了。不是，哎，我们排练的时候你不唱，你在这唱他们的歌。你先听我说完吧。玉珍姐举报哈，我们好吵啊，你先听我说完。然后我说哪儿了？哎，小孩人多，我们在他后面演，我们一定要打破前面他们给观众带来的情绪。所以今天你们看到的开头和结尾，我们其实是没有合过。纯现场即兴。哎，我看到他们这俩组合，我觉得这对肯定赢啊。对啊。这组，这一看就是知道怎么让的人。没有，我也想让，他们不让，硬给我。我跟你说啊，这一组我就知道一定鸡飞狗跳。硬给我架上去了。这仨在一块儿，你让他们怎么让？他们连交流都成问题。真的，我觉得王泽南他说一堆，可能这俩都没听懂。不是，他们都是川渝的，应该能懂。语言相通。我觉得他们语言相通，但他们脑子不相通的。然后呢？然后王泽南说了半天吧，他一讲话他就忘了他说啥了。然后这个人还在游离。对，这个人完全游离。这俩人在那讲话，这个人就不知道飞哪儿去了。点评很到位啊。所以这三个人真的，我觉得我听不懂，不想听。短时间内组队，真的不要搞那种个性太强的，真的得有一个能做平衡的在。但是呢，从咱们这个节目来看，我觉得台下一定是他们三个好看。嗯，确实，你们仨把日子过好比什么都强。哎，对。这仨私底下比较精彩。对，其实我觉得我们今天已经做得可以，很可以了，很嗨，对不对？但我们耳机里其实就是特别嗨。耳机里最嗨，你们以后戴耳机听。问题就出在这里，因为你们被自己的耳机框住了，你自己很爽，你自己很爽，确实爽，你也很爽，确实爽，各爽各的，打来打去没有一个主轴，不是说你们刻意要抢，而是你们没有意识到你旁边还有一个优秀的队友，这比较重要。如果以我自己的感受，我确实挺满意的，就是但因为外面的世界我根本不清楚啊，因为我自己调的各方面什么都到位，然后我录的那些和声我在耳朵里听的也得劲儿，所以我演的也很开心，很热血，气宇轩昂。那小乐这一组呢，我觉得很好听，很舒服，很温暖，其实跟我昨天说的有一点相似，打卡上班对他来说太容易了，又是自己这么拿手的歌。可是今天一旦后面是黄子、聪聪加泽南，他们随便一个小心思，我觉得轻松拿捏，轻松拿捏。但你们没做到。我们本身不弱，但是我们跟小欧老师那个歌一比起来，我觉得对比度很大。当时我都想把票投给他，那也是我这一天心中最好的，对，最完美的。那我觉得就是偷偷的给他们学了，哎，下一次我们就能更好了，对吧？那我现在公布第二组观众投出的结果，更喜欢的是给想要绽放的人，张碧晨老师。意思就是跟刚才说的完全是相反的结果。那怎么办？没办法的，得看来的观众他当天他到底是想看什么样的舞台，这些都不一定。嗯，相反的，是的，两组相反了，搞反了他们。我觉得他们都还没想呢，就是你做，我觉得你做好自己，无所谓吧，因为这东西不是我能决定的。那我要能决定的话，那就一切都好说了。只要大家能享受音乐。我觉得还是自在开心最重要吧，挺好的，我觉得很正常。
就是这些观众可能觉得就是你们更来劲，可能我的歌有的人他听不懂，而且他们还有 A 卡加票，对，你俩加了一百呢，对，我俩足加了一百。